2018年9月18日军训日暨秋风飒飒之间，天才迎来了属于精彩音乐盛典。军训的时光不仅是一声声热血澎湃的口号，也可以是悠扬婉转的乐器演奏。让我们跟着这些优雅的旋律，开启菜园的时光穿梭之旅吧。这次的音乐会共两场，分别在综合体育馆和月牙举行。一，天津交响乐团带来的盛世华诞即往开来。 天津财经大学2018年迎新交响音乐会二，中国音乐家协会爱乐男声合唱团高雅艺术进校园演出，歌唱诗与远方，中外歌曲珍品音乐会盛世华诞即往开来。节目单：我的祖国摇足舞曲《茉莉花芭蕾舞剧》，《红色娘子军》选曲一，《娘子军连歌二》快乐女战士女高音独唱演唱，王浅纯《一杯美酒我爱你》，中国芭蕾舞剧《天鹅湖》选曲一。 场景：24小天鹅帆，西班牙舞曲，十面埋伏，琵琶合奏《春之声》圆舞曲，《乡村骑士》，间奏曲爵士圆舞曲，《回忆歌剧院魅影》男高音独唱演唱，《礼花点祖国》，慈祥的母亲，我的太阳蓝色多瑙河圆舞曲，一曲曲耳熟能详。但经典曲目在场馆内萦绕，大家都沉醉其中。此刻，小才子们唱响的是气势恢宏的场面。 听到的是无法言说的磅礴，歌唱师与远方节目单男声合唱，大江冬训美丽的夏牧场，渔阳皮鼓动地来，一秦娥楼山关男高音独唱演唱，张志刚在那遥远的地方，母亲男声无伴奏小组唱演唱，徐晓光、陈凯等隐形的翅膀，烛光里的妈妈男声合唱。 草原草原菊花台黑皮肤姑娘男声小合唱演唱，谢海威刘丹同卓的你故乡的云女中音独唱演唱，孙爽曼山花爱情像一只自由鸟儿男声合唱满江红，古曲感生灵月亮代表我的心，天路这里不仅有古风吟唱，还有豪迈辽阔吟有柔情似水。此刻在耳畔穿梭的不再是什么吸引力证，而是诗歌与远方也许对高雅音乐的热爱。就是从这一刻开始，编辑许娜拍摄，张文丽许娜则编杜俊。